这台从二手市场淘来的保时捷帕拉梅拉，车主买回来开了不到1个月，前减震就趴窝了，老是刮到底盘。车主被这个事情弄得很烦，去 4S 店问，却只能换新的2条减震，报价6万加，换新周期还长。车主觉得不值，不得不想其他办法。偶然一次刷到我们维修减震的视频，关注我们后一直在看我们最近更新的案例，发现我们这里维修质量很高，用的都是牌子原件修复，师傅技术都很高超。于是又滑去主页联系了我们，方案谈好后就直接驾车过来了，很快师傅就维修好了。最后将修复好的减震件一一组装起来就可以交付了。视频创作不易，点个赞支持一下，也给我们前进的动力。你觉得这样的维修收多少合适？